请评估本项目加入中英文支持。下午3点前交给我。下午3点前交给我。上期视频我介绍了 Audio CPP， 当时我把它比作音频版的 Llama CPP。仅仅过了几天，它又一次大升级，不仅一口气新增了10个模型，还支持加载 GGUF 量化版，并且落地了牛式生成。 The decision to travel slowly. There are moments when the idea of speed becomes. 甚至现在你看到的这个语音输入法就是用它做的。操作界面上基础用法没变，主要改动是增加了多语言支持、GGUF 量化转换，还有音色库管理。接下来我先挑几个有特点的新模型，直接给你看效果，再详细介绍前面那个语音输入法，然后是这次很重要的一个能力 GGUF 量化，最后统一说一下整合包怎么升级，以及模型下载的一些细节。上次没讲到的地方，这次一起补上。先看这次新增的模型，它们主要集中在 TTS 和 ASR 两个标签下。 TTS 里最有特点的是 Index TTS2 和 Supertonic 3。 Index TTS2 它支持从文本内容推断语气的声音合成。高级参数里写上情感参考文本，模型会根据这段文本来推断情绪，然后合成语音。比如这段文本合成出来的语音大概率会带愤怒和失望的语气。请把桌上的文件整理好，下午3点前交给我。我再把情感强度调成 0.8， 重新合成，语气听上去就会更强烈。请把桌上的文件整理好，下午3点前交给我。如果去掉情感参考文本，勾选从朗读文本推断，那合成出来的就是这种效果。请把桌上的文件整理好，下午3点前交给我。需要注意的是 Index TTS2 比较吃显存，显卡配置低的话就用 MOS 系列，或者上期介绍的千问3 TTS 0.6B。 Supertonic 3的特点是速度快，而且支持牛式生成，生成模式切换到牛式，第一次生成会重载后台服务，会多出一段加载时间，第二次就快了，所以建议第一次用一小段文本来预热一下。 Look, I know what you're thinking. Here he goes again. The guy in the metal suit, the walking ego with a repulsor problem, about to make a speech like it's a press conference. 牛式的好处主要体现在长文本合成上，可以边合成边输出语音，不用像离线模式那样要等所有文本合成结束才返回完整的语音。需要注意的是，这个模型不支持中文，中文的牛式合成现在只有 Vox CPM2 支持，不过目前效果还在优化当中。但首字延迟高，牛式生成则边接收文字边分段合成，中间有卡顿，想使用中文牛式可以再等等。 TTS 说完，再看语音转写，这次也新增了5个模型。先说结论，中文转写推荐用千问3 ASR 1.7B， 准确率相当高，显存够的话就用 Vibe Voice ASR， 能力更强，不仅准还支持多人对话。要速度就用 Limotron 3.5 ASR 0.6B， 但它中文识别的准确率要差一些。这是同一段音频3个模型的识别对比，我把它们的结果丢给 AI 打分，最终判定千问3 ASR 1.7B 转写的最准确。Limotron 3.5 ASR 0.6B 同时支持离线和牛式，勾选最下面的牛式转写，它就会边识别边吐字。这种模式非常适合语音输入、实时对话这些场景，不用等音频全部识别完才返回结果。我本地的语音输入就是拿它做的。具体实施过程其实不复杂，我先写了一份大致需求，描述下功能要求，然后交给 Codex， 因为服务端是现成的，直接调用 Audio CPP 的服务，代码只需要做语音输入发送显示这一层，大概半小时就完成了，后面调试用了10分钟左右。具体用法，先启动 Run Server ASR Stream 服务，再运行 Speaker Type， 按住 Ctrl 加 Shift 加空格打开麦克风，然后把光标放进你的文本编辑软件里，记事本 Obsidian 都可以，对着麦克风说话，内容就直接转写过来了。这次升级真正重要的不是模型又多了几个，如果想换行，期间你说完一句打个回车。需要说明一点，这程序只是个 demo， 主要是为了验证用 Audio CPP 开发落地应用的可能性。在它上面可以开发出 Web UI 界面，可以做实时语音对话，可以接 OpenAI 风格的 API， 往下还有刚才的语音输入、浏览器扩展以及其他桌面应用等等都可以做。现在回过头把这次界面上的几个改动过一遍。右上角语言现在支持繁体和英文，切换时大概有1到2秒的延时。另一个新增功能是内置音频管理，上传参考音频，写好对应的文本，然后点保存，
就会自动存到内置音频列表里，不用的可以选中删除。界面上这次最大的功能更新是模型的量化管理，点开 GGUF， 下面提示可转换的就能进行量化，先选几位量化，然后点转换按钮。量化的好处是显存占用更小，对于没有显卡的机器 CPU 运行量化版速度也更快。比如这个 Vibe Voice ASR 模型，原始模型加载后大概要占 16G 显存，8G 显存根本就跑不动，但把它转成 Q4 量化版以后，加载就没问题了。但是大参数模型转换比较慢，像我这次用了20多分钟。当有 GGUF 时，点这里加载模型，后台服务会优先加载量化版。需要提醒一点，目前 Audio CPP 并不支持其他框架转换的 GGUF， 并且也只有部分模型现在可以转换。在列表里选模型时，能不能转换下面都有提示。转好的量化版不想用也可以直接删掉，就能恢复原始权重。目前 Audio CPP 已经完整支持30个语音模型，所有模型的能力特点我都整理成了配套笔记，可以通过这张表格来速查，链接我放在评论区置顶。最后说下整合包怎么升级以及模型下载。第一个链接是新的完整版整合包，如果你之前没安装过就下这个，上期安装过的点第二个链接下载升级包，解压以后复制里面的所有文件覆盖到原来整合包目录下，然后全部替换就升级好了。以后更新可以直接点 Update， 程序会自动检测，有新版本会自动下载。双击 Run Web UI 打开界面，这个启动窗口第一次要等几十秒，程序加载完会自动打开网页。再说下模型下载，目前 Audio CPP 的模型都要从 Hugging Face 上下载，并且不支持手动放模型。国内网络如果下载有问题，可以试一下这里填上代理地址。另外有个别模型，像 Stable Audio 这个系列需要在 Hugging Face 上申请。具体操作步骤是这样，先注册一个免费的 Hugging Face 账号，然后到这个地址填写申请表单。申请通过后，再点你的 Hugging Face 头像，菜单底部访问 Token， 创建一个新 Token， 选只读，复制创建的 Token， 粘贴到 Web UI 的 Token 框里，就可以下载模型了。模型下载机制是先在 Models 目录下创建一个临时下载目录，就是这个文件夹，进来能看到正在下载的模型。全部下载完成后，程序会自动创建重命名模型文件夹。下载过程中中断也没关系，继续点下载按钮会断点续传。下载完成后点刷新，就可以加载模型了。程序也会自检模型文件的完整性，缺文件会提示模型不完整。新上手的朋友想了解界面基础操作以及其他常用模型，可以看语音 AI 系统化了那期视频。本期视频的配套笔记链接我放在评论区置顶，整合包使用中的问题或者好的点子想法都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会定期收集整理更新版本。这里是 AI 探索与发现，感谢观看，下期见。